味精，这包白花花、亮晶晶的调味料，你炒菜的时候还敢往锅里撒吗？在网上，它被很多人骂作厨房里的隐形毒药，甚至被贴上化学合成、有害健康的标签，说它是害人精。而在我们自家的厨房里，关于它的可怕说法也从来没停过。你可能从小就听家里长辈念叨过，千万别放味精，那玩意儿是化学做的，吃多了会掉头发，会变笨，会致癌，喝了汤还口干舌燥。可你难道就没起过一点疑心吗？如果这东西真的害人不浅，为什么大江南北的饭馆天天都在用？为什么它能在全世界卖了100多年，还越卖越火？为什么你在外面吃的每一道显掉眉毛的菜，几乎都离不开它？更让人想不通的是，哪怕到了今天，还有很多人一提到味精就皱眉头，仿佛自己在跟毒药打交道。这背后到底是商家的套路，还是我们自己吓自己的一场集体误会？今天我们就来彻底扒一扒味精的老底，看看这个被冤枉了几十年的调味料背后到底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真相。要搞清楚味精到底有没有毒，我们得先弄明白这个能让食物瞬间变鲜的白色小晶体到底是怎么被发明出来的。时间要拉回到100多年前，那时候在日本，有一位叫池田菊苗的化学教授。有一天，他喝着妻子做的海带黄瓜汤，忽然觉得这汤特别鲜美。一个普通人喝完也就喝完了，可这位教授偏偏是个爱较真的人，他心里泛起了嘀咕，这股鲜味到底是从哪儿来的？为了找到答案，他跑回实验室，一头扎进研究里。经过反反复复的提炼和分析，他终于从海带里成功分离出了一种物质。正是这种物质，让食物拥有了那股勾人的鲜味。这种物质就是谷氨酸钠。你看，味精的诞生本质上就是一次对天然鲜味的提纯，它不是凭空捏造出来的化学怪物，而是从海带里实实在在提取出来的鲜味来源。既然是从海带里来的，那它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呢？早年间，人们确实是用小麦、大豆这些含蛋白质高的原料，通过水解的方法来提取谷氨酸钠。可这种老办法产量低，成本高，做出来的味精特别金贵。到了后来，随着技术进步，科学家们找到了一条更聪明的路，那就是发酵。这个过程其实跟我们做酱油、做醋、酿酒是一个道理。工人们把玉米、大米这些富含淀粉的粮食当作原料，再请来一位看不见的小帮手，也就是微生物。这些微生物会拼命地吃掉粮食里的淀粉和糖，然后在这个过程中源源不断地代谢出谷氨酸。接下来，人们再通过提纯、结晶，把这些谷氨酸和钠结合在一起，最后就得到了我们厨房里那一粒粒晶莹的味精。说白了，现在市面上绝大多数的味精都是用粮食发酵出来的，它和你家餐桌上的酱油、醋其实是一个大家族里的亲戚。所谓化学合成的说法，从这一步开始就已经站不住脚了。既然味精说到底就是从粮食里发酵出来的东西，那关于它有毒、致癌的谣言到底又是从哪儿冒出来的呢？这就得说到一段流传了几十年的误会了。上个世纪60年代末，有一位在美国的华人医生给一家权威的医学杂志写了封信。他说自己每次去中餐馆吃完饭，都会觉得脖子发麻、心跳加快、浑身乏力。他把这一连串的不舒服一股脑地怪到了中餐里大量使用的味精头上，于是一个听起来很吓人的名词就这么诞生了，叫做中餐馆综合征。你别小看这封信，它就像一颗投进水里的石子，一下子激起了千层浪。西方的媒体拿着这个话题拼命炒作，一时间人心惶惶，大家开始把味精和头疼、心慌，甚至更严重的疾病死死地捆绑在一起。这个说法漂洋过海传回了我们这边，再加上一代代长辈口口相传，越传越邪乎。于是在那个信息不发达的年代，不放味精，味精有害，就成了很多人心里根深蒂固的观念。你不得不承认，长辈当年的担忧，在那个缺乏科学验证的背景下，也算是一种朴素的自我保护。那么问题来了，这个吓了大家几十年的中餐馆综合征，到底是不是真的呢？幸好，科学最讲究的就是证据。这几十年里，全世界的科研机构一直没停下脚步，他们做了一次又一次严谨的双盲实验。什么叫双盲呢？就是让参加实验的人自己也不知道吃进去的到底是味精还是普通的安慰剂。结果非常有意思，当人们明确知道自己吃了味精时，
有些人确实很不舒服。可当他们在完全不知情的情况下吃下同样剂量的味精时，绝大多数人却什么反应都没有。这说明什么？说明所谓的不适，很大程度上是心理暗示在作怪。后来，联合国粮农组织和世界卫生组织联合成立的专家委员会，专门对味精做了全面评估。他们给出的结论是，谷氨酸钠是一种安全的食品添加剂，在正常食用量下，不会对人体健康造成任何危害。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也就是我们常说的那个权威机构，同样把味精列为公认安全的物质。你看，曾经那个人人喊打的毒药，就这样被科学一步步洗清了冤屈。所以只要是正规厂家生产的合格味精，你完全可以放100个心去用，它绝对不会让你致癌，更不会让你变笨。不过看到这里，你也千万别高兴得太早，因为味精被平反，并不代表你就能毫无节制地往锅里猛撒了。这里头还藏着一个最容易被大家忽略的隐患，那就是钠。我们都知道，味精的化学名字叫谷氨酸钠，注意，后面这个钠字才是关键。它和我们平时吃的食盐，也就是氯化钠，是同一类东西。这意味着你放的味精越多，不知不觉中摄入的钠也就越多。长期吃太咸，摄入过多的钠，大家都清楚会带来什么后果。它是高血压、心脏病这些心血管疾病的重要推手，还会加重我们肾脏的负担。所以，那种一边狂放盐，一边又猛撒味精的做法，其实是在给身体悄悄埋雷。那我们普通人到底该怎么科学地使用味精呢？其实只要记住下面几个原则，就能既享受鲜味，又守住健康。第一个原则是盐和味精要合着算，你放了味精，就得相应的把盐减少一些，因为味精本身就自带咸味和鲜味，两样调料只要搭配得当，总的用量反而能降下来。这样一来，菜既鲜又不齁，摄入的钠也控制住了。第二个原则是掌握好放味精的时机。这里顺便给大家科普一个冷知识，很多人担心味精一加热就会产生致癌物，这其实是个误会。研究发现，谷氨酸钠只有在长时间超过120度的高温下，才会发生一点变化，生成一种叫焦谷氨酸钠的物质。但请注意，这个焦谷氨酸钠只是没了鲜味而已，它并没有毒性，更不会致癌。不过为了让味精发挥出最好的提鲜效果，最科学的做法是在菜快要出锅、关火之前再放，这样鲜味足，又避免了长时间高温白浪费。第三个原则是分清人群，区别对待。对于本身就有高血压、肾病的人，或者是家里的婴幼儿，味精和盐都要尽量少放。尤其是1岁以内的宝宝，他们的辅食里其实根本不需要额外添加任何调味料，原汁原味才是对他们最好的照顾。说到这里，相信你对味精这个被误会了大半个世纪的调味料，已经有了一个全新的认识。它不是什么化学合成的害人精，更不是老外口中那个引发中餐馆综合征的罪魁祸首。它其实是先人从海带的鲜味里获得灵感，再借助现代科技，用粮食发酵出来的一份智慧结晶。在那个科学还不够发达的年代，因为一封没有充分证据的来信，它被冤枉、被误解了几十年。但这并不是味精本身的错，而是时代认知的局限。如今，在一次次严谨的科学实验和权威机构的背书之下，只要我们通过正规渠道买那些大品牌有保障的合格味精，再掌握好用量，控制好总的钠摄入，我们完全可以在享受那一口勾人鲜味的同时，牢牢守住自己的健康底线。食品安全从来都不是一场非黑即白的恐慌，而是需要我们用科学的眼光去甄别，用理性的态度去对待。下一次，当你炒菜时拿起那包白花花的味精，你大可以坦坦荡荡地撒上一小勺，放心地去享受这份属于人间烟火的鲜美滋味。